别嘲笑我，我也挺难受的。你就说三个姑。瞧瞧瞧，于大师点的菜，三个大锅，两个汤，来一碗鱼汤，来一碗萝卜汤，来一碗萝卜汤，来一碗鱼汤。我不是故意的，你那个吊我，我都哭了，你那个吊我。你别取笑我了，那那个萝卜汤虽然是吃过，我才一直呢，我好像点了三个。我唯一一个炒菜我还吃不了，点了一个。这家店特色菜前三名一个没点。果然是大师。看到了原始的力量。在你身上我看到了动物的本质。他们是明星哦。各位重卿，我就是奴隶社会的最底层的奴隶。哎呦，可怜可怜可怜。Hello， 我们现在是在去宁波的路上，这是我们巡演的最后一站。爽吗？爽吗？还行吧。